大明星的观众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柳化咪啊。表情考验，爱心五连拍，搭配不同的表情。爱心五连拍，第一种。第二种，哎、等一下，爱心没有变，爱心也要变吗？爱心有什么？赶快告诉我一下。好，第一种，第二种，第三种，第四种，第五种。演技考验，经典重现抛花虾最初志明壁咚佳云的片段，志明壁咚佳云的片段。你鞋冲啥？我爱走去麦开始，搞搞。演技考验开始。你鞋冲啥？我爱你走去麦开始。搞我搞哦！这样可以？这样有过关吗？所以大家都觉得刚刚那一题过关吧？过关。可以？ Oh, okay. 有壁咚到你吗？有感觉吗？有。状况剧考验，以情人视角对镜头录一段视频，情况替药商般的粉丝打气。情人视角视频。亲爱的，上班要加油哦！哎，等一下，确定话了，话不多一点啊？真的，我这样就多一点，好难哦！话不多一点，失败，真的失败。歌唱考验，清唱一首歌，30秒。平常有在听什么歌？我来想一下有什么。国语歌。走了吗？你会吗？然后他很红哎，你平常有在听他的歌吗？有。最近那一首网络点阅很高。对、OK、对，好，我试试看。等一下，摄影大哥评断有没有过关？好。歌唱考验开始。走了吗？你想走，我不能留。走了吗？走了就不要回头，我只是不情愿，我只是不愿承认。哎，摄影大哥过关吗？成功还是失败？还行吗？ Okay. 他怎么有点紧张，好像想说不行哎，我好害怕哦。演出以下的情况，题目是超级名模急着去厕所，在途中发现心中的偶像想要跟他自拍合照，这是什么情境啊？状况剧考验开始。哎、欸，他是彭于晏哎，我可以跟你合照吗？好，谢谢。柳化咪啊，之后如果想要关注我，想要知道我的更多的讯息跟资讯的话，可以 follow 我的 Facebook 的粉专，一样是柳化咪啊 L 这样子。
我会在上面放一些关于我的演出的资讯，还有生活啊，可以就是多认识我一点。然后我也会不时的在上面开直播，跟观众们互动这样子。谢谢。